许前首长他是比较年轻，在讲话的时候表达不周延，他讲的说我不想害人，不想让长官困扰，这句话很多人一些揣测，这事实就是事实，不想害长官，不想害人，其实讲的是教官。跟他移送啊，我现在还于心不忍，因为从头到尾他都是在尽忠职守。有关于这方面报道，我自己本人都不知道，我在两个多月就要退休了，只想把工作做好，安心的退休，保护我自己的尊严跟荣誉，绝无官说或者是我们长官施压的形式，绝对没有。16号凌晨2点发生这个事情，16号当天晚间19点，所长跟副性同仁就把相关的资料格式化了，那一直到21号晚上10点，我们公安处主任在网络上看到同仁爆料的讯息，就传给我左手边的这个林志成温局长。林志成温局长接收到之后马上去调解，同时也把那个资料传给我们，所以我们是到21号22点才知道这个讯息，16号到21号晚上之间我们是不知道的，所以为什么要把这一段公开过来给大家知道。上一次议会我们许前首长也去说明了，他是比较年轻，在讲话的时候表达不周延，他讲的说我不想害人，我不想让长官困扰，这句话给很多人一些揣测，怀疑是不是有人来施压来关说那我想这个他今天本人在现场如果由他来讲话，他情绪控制不住了，我也不能苛责他因为他的年轻试验不足所以我特别商请他的委任律师彭国书先生到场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我这么跟你讲，你们有的可能也还是不相信，所以由他委任律师还有许树航当事人本人在这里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好，师傅来这边，好，谢谢。就是本人为那个中文所前所长许淑环的委任律师，然后仅代许淑环发表声明如下。那近日因为坊间跟媒体有太多不实的揣测所以淑环不得不委托律师发表如下的声明内容。那本件单纯是因为思虑不周，考量分局教官与他人在所外纠纷逃入分局的画面，如果流出对教官个人及警察的形象有负面的影响，而导致当日的监视画面档案将格式化，并没有外传所谓的长官明代地方人士的施压教唆的情势，这个都是莫须有的臆测。那本次轻率的举措导致外界有不当的联想淑环也深感悔悟，也完全接受及配合司法的侦查程序。以上，谢谢。好，谢谢。我想淑环还相当的年轻了因为这一次的事件应该有刻骨铭心的痛也会来自己深入的检讨了我们请媒体朋友还有大家不要苛责他给他一个机会那该负的责任呢？因为全案已经进入这个地检署侦查中，整个最后的结果还是有待地检署那边来做一个裁定那今天我们把这3段录影带跟大家做一个说明不晓得大家还有什么意见？我想问一下，我们就是在26号说被要求重查是调查，那是为什么市长去到25号，那回报的流程是中间哪些内容有漏还是怎样？是帮我还原一下。好像这个资料，第一个要还原，第二个我们要调查。在议会。我报告这件事的时候我本来想说下午去跟市长报告，但是因为议会已经关心这个议题了，我认为说好先跟议会报告这个事实就是事实嘛我们让议员了解一下没想到许淑环他讲话讲一半，不想害长官不想害人其实他讲的是教官他没有其他的，很单纯的，很单纯的好，谢谢。
们队内的哈，我们会跟警政署啊来说明哈，该报告的我会报告，谢谢。你讲到这样，我已经知道你意思了。大家时间宝贵了哈。林坤局长就是画面没有还原，所以他听信所长跟他的报告，啊，所以才会有第一次、第二次的记者会啊，一些发言跟后来所查明的事实有落差，但是他还是勇于面对问题，啊，配合专案小组啊，把整个事情把它查清楚，然后该送法办的就送法办。啊，虽然同仁很年轻，但是做的事啊，责任就是要他来负了哈。好，谢谢。你大概没有参加哈议会的工作报告哈，副所长已经讲了，他的角度冲出来是听到声音，你看看刚刚的画面啊，他是穿着拖鞋啊冲出来。啊，因为所长休息，副所长代理他，所以第一时间听到外面有一些奇奇怪怪的啊大声的这个声响，马上冲出来。他并没有刚刚看到那个拿铁椅啊这个摔击电脑的这个画面，他是急着要把这些人压制，赶快驱离出去，保护驻地的安全。所以他认为主观的认为不是现行犯。另外，他也想到要去调阅监视器。了解啊，大概事情的真相是什么？但是监视器的钥匙、密码都是在所长的处，啊，所长手中他并没有，啊，所以他只能做片段的这个资讯呐，哈，来做一个处理，哈。那老实讲，我跟他移送啊失重人犯，我现在还于心不忍，啊，因为你从画面上看到他，那个把歹徒啊压制住的就是副所长，从头到尾。他都是在尽忠职守，哦，谢谢。啊，我想啊，这已经进入司法的程序了，由地检署来认定，啊，但是我个人看法是疏失的可能性比较小，啊，那认定是由地检署来认定，啊，谢谢。我想哈，警察是一个团队了哈，我还比署长早了两届哈，所以啊，我想这一部分哈，我们会再沟通来说明哈。那请恕我这一方面呢，就不再多做描述哈。我想今后啊，台北市警察局跟警政署啊，还是会一起合作，把相关的工作把它做好。谢谢。媒体上有关于这方面报道哈，老实讲，我自己本人都不知道。我只想好好的把本身的工作做好。大家也知道，我在两个多月就要退休了啊，所以是与人无争啊。我只想把工作做好，然后让我安心的退休，保护我自己的尊严跟荣誉。谢谢。那我想今天安排这个，就是纯粹啊，跟大家啊这个说明啊，事实就是如此啊。那绝无官说或者是我们长官施压的情势，绝对没有啊，这一点呢，啊，我特别跟大家报告啊。那因为这一件事情啊，引起大家的困扰啊，我想徐前所长啊还有相关的人也都深感的不安啊，以愧疚啊。啊，我身为台北市的大家长啊，我想我跟我的同仁啊在这里向大家致歉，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